雨了。每次一下雨，最让我担心的就是这个遮阳棚了，毕竟一坏可就是几千块啊。早上一起床就被外面的白噪音给砸醒了，拉开窗户一看，果然是又下雨了。不过听着这种声音，睡在车里还是蛮舒服的。常年自律的我，必须要求自己把被子叠成豆腐块的形状。这云南的天气也太热了，别说穿半袖了，就是穿吊带我都觉得热。幸亏下了一场雨，不然天天窝在车里非得长毛不可。真是屋漏偏逢连夜雨啊！这外边下大雨，车里下小雨，我这空调又坏了，已经想不起来我这空调是第几次漏水了。谁能告诉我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看看我的床，这也太尴尬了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我那啥了。你们有没有什么更好的解决小妙招啊？解决好一切，这又出了一身汗。算了算日子，我已经有1个月没洗澡了。天啊，这车里怎么一点水都没有了？没办法，只好冒着雨去附近的卫生间里碰碰运气了。这雨也太大了，刚出来就被淋成了落汤鸡。不过运气还算是不错，总算让我找到加水的地方了。这次洗澡是有着落了。之前有人跟我说总有人偷房车里的水，所以我特地加了把锁。看来应该是没有这必要了，毕竟这都是从厕所里加出来的生命之源啊。回到车里，这浑身上下已经湿透了。为了防止感冒，我得赶紧去洗个热水澡了。聪明如我，幸亏当初改房车的时候特地给自己留了个洗澡间。这洗完澡，肚子又不争气的开始叫了起来。看了下冰箱，真是空空如也啊，弹尽粮绝。没办法，总不能饿着肚子吧。翻了一下我的陈年老货，就还剩1包挂面，要不就简单煮个面吃。这人要是背起来呀，喝口凉水都塞牙。这不，气罐里的气儿也没有了。算了，野外生活就是要随时应对各种突发状况，点个外卖不是也挺好吗？还省得动弹了呢。大家给我作证啊，这可真的不是我懒。